现在是2021年11月1日下午了。这2天来我这个腋下，原来我前几天做那个腋下，因为打了那个肺炎针，之后这个腋下淋巴结这个部分呢痛，后来给我在路上想起运作一个物理微能量修疗法，也像我所论述的一个议题，小猫打呼噜能够有治疗作用。我这个呼吸道物理微能量修疗法呢，这个招式也跟猫那个打呼噜的相近似，不过也很难学得很像。一面开车一面这样子。我在去路上本来就想去想去看医生，但是这样在我路上开车的时候，大概是20分钟以后，半小时以后，已经是那个腋下那个疼痛减轻了，基本上有6-7成了。这样的话我就不去看了，我就再继续做了。后来基本上都完全好转了。近这2天呢，我这个腋下也没什么痛了。不过就是因为我有个习惯，就是比较晚一点睡觉，这个很不好，对身体应该说是综合来说，长远来说是影响是比较大一点，会出现好多毛病出来。这2天呢，我这个腋下已经好多了，所以我就赶紧早一点睡觉了。但是昨天晚上又是做事又是上网，什么又闹了晚一点。这2天呢，昨天跟今天呢，虽然是不痛了，但是偶尔也出现这个腋下有一点好像这个，虽然是没有前几个星期那样子，洗澡的时候这个东西好像鼓起来的比较大一点，好像我是没有怎么去准确去表述它，因为它也不像真正的肿大，但是又像有点像长了肌肉，多了一块肌肉，那里多了一块肉在那里堵住样子，老是以为自己长胖了。这里长了一块肉，这个胳膊呢，在洗澡的时候或者平时的时候，老是这里受摩擦怎么样？但是自从我做了一个打呼噜这个功法之后，就改善了，基本上现在已经灵活了好多了。胳膊上面这个腋下，真的觉得这个招式，这个打呼噜这个仿式小猫打呼噜这个物理微能量修疗法的招式真的管用。这2天呢，虽然是不痛了，但是因为我所说过，我因为晚上觉的时候，有可能是刺激这个地方引起，它有点又来了那个样子。可能那淋巴结我看过那个解剖那些图跟网上的一些论述，就是说淋巴结，你看那个淋巴结里面呢，有几种成分呢？淋巴里面有几种成分呢？其中一个淋巴液，淋巴结、淋巴管，那么呢，淋巴液呢，就要通过那管道去输送到全身去，提供身体的免疫力。我估计就是可能这个淋巴结肿大，就是因为那个管淋巴结的管流通不顺畅，就在那里搁着，这里淋巴结就会肿大。这个问题我要再去上网学习一下。但是这个淋巴结假设这个是淋巴结肿大的话，我看了医生，当然不是很严重了，看了医生也没有什么明显的诊断，也没有什么明显的方式让你指导。只不过我说不舒服，医生说检查又做 B 超，又没有什么判断，也查不出来什么，
只是自我感觉是有点不舒服，咯着那样子。所以最近我找到这个物理疗法非常好了，以后我应对这个这个真是有一点咯着，好像自己长胖了，有什么肉在那里堵住这个这个腋下这里的话，我就用这种方法了。我现在放心了很多了。这2天我就说一下，在这个视频里面说一下，这2天呢，我就是有点出现，又重复出现，有点像一点点，不是很明显，就有好像那个肉在那里搁着那个腋下那里，在有点受阻的样子。那我就在开车，我没有占用其他时间进行什么修疗啊，什么做什么工啊，或者也什么都没有，就是在路上，我在开车的时候，我就运用这个，一面开车一面就这样运作，结果也收获到真的有效果。虽然它不是很明显的肿大什么的，但是做了之后，这胳膊真是开完车或者是半小时以后，觉得它就是顺了很多了，摸下去没啥了。开始的时候摸下去有点好像有个小小的壳，一个小包包或者壳子，怎么形容它呢？那个淋巴结可能是，但是我做完之后摸上去很难摸到了，已经，就是说它说明这个我别小看这个我这个物理能量的震荡很微小，这样很微小，像小猫也打呼噜一样，这样子，但是实际上它是吸收了这些震动，可能是我分析，可能是淋巴管，它里面通过吸收了这些震动，那个淋巴管顺畅了，贯通了，流畅了，所以这里也就没有很快的反应，很快，说明这淋巴反应也很快，就很快就没有什么膨胀了，或者说从小的来看，它已经收缩了之后，我这个胳膊卷起来觉得没啥，我就用手来摸它，好像想捕捉小老鼠一样去摸它，没有啊，不知道那个小老鼠走到哪里去了。所以这是我现在觉得有点滑稽啊，就像猫捉老鼠一样。这个腋下这淋巴结打个比方是老鼠，我这个运行这个像小猫打呼噜那个物理能量这个密码招式，就像猫一样去捉它，一打呼噜它就走掉了，就是跑掉了，那个老鼠是吧？那么灵巧，它一听见那个小猫的咕噜咕噜，那个腋下那个小老鼠就跑掉了，那么快，半小时就不明显了啊，再摸它也不明显了。然后这个办法可以帮助我，在每天的生活之中，假设是这里又有不舒服，我就马上一面做事一面处理东西，处理事务，一面或者走在路上开车，或者在超市买东西，或者去办事，去哪里都可以，随时。我这功法很有独到之处，就是不用占你任何时间，不用占你费功夫，就是坐在打坐啊，或者发什么功法出来，专门的时间不需要，只是你就好像坑曲一样，好像你喜欢唱歌的人随便找到哪里坑曲一样，就这样，他的这个老鼠啊，就我打个比方，这个腋下这个淋巴结的老鼠啊，就跑掉了，就摸下去就没有什么事了啊，那么样子啊。不过说回来，虽然我找到了这个办法，但是还是终究要注意休息，休息得好，可能这个老鼠就不会出现。假如休息不好的话，那个老鼠又会找出来到腋下那里啊，让你觉得这个老鼠老在这里搞来搞去，虽然它没有什么大的破坏，但是起码让你不舒服。我现在找到那个猫啊，有办法的猫，把它出来，它就跑掉了啊。好了，我这个视频做到这里了，我今后也继续用这个办法
来做下去。